介绍保冷能力最强的冰桶，硬式冰桶。然后它是帮很多大品牌做代工，然后目前保冷效果最好的。然后标榜就是超强6日鲜，它的结构就是一个硬式泡棉，所以它不像一般的冰桶是软式的，就是可能材料比较软，它是一个这样的结构硬式泡棉。它之所以保冷会好，就是它的壁跟材料是做到很厚。然后这一个是50L 的，然后它这个设计很好，就像很多人玩钓鱼或露营，车够大都喜欢买这一卡，因为保冷效果非常好。它后面不像一般冰桶，后面那个关节很脆弱，它这个是非常强壮的关节。然后前面是金属的扣环，然后这里有一个排水的地方。就是万一有一些水可以倒出来，然后再把它锁回去。然后它的单价是4990，如果是50L 的话，然后加我的会员一样，我在想95折。那还有一个就是30L，因为它的壁还是很厚，所以它的空间就相对会比较小。然后但如果说你有这种需要这种强度非常，就保冷能力非常好的冰桶。都 OK， 我实际试过，因为我最多大概3天2夜的露营。如果3天2夜我全部放满冷冻的东西，到第3天食材还 OK。所以其实我们在使用冰桶的观念就是尽量就是放冷冻品为主，冰桶的效果才会好。所以像佳龙自己进口的话，其实会比品牌便宜的非常多。像30L 的话，3790一样，会员再享95折。所以我这有一些像开林格这种车型比较大的人，他们都会挑这种冰桶，因为就是着重在它的保冷能力。